呢度嘅是农业兼工嘅问题，农委会开始准农业按时移工落来嘅作业。不过现时除脱绿农业有开放自办申请，其他嘅申请类别主要系季节性短期兼工嘅需求。其中高雄米农嘅亚联产业，因正特殊行业都会针对水稻度贸易而来做，有申请唔得长期移工，一等业者都苦到讲唔得。从亚莲塘摘下来亚莲，还有一条条用枪水射枪来，一种寒天的软嫩暗冷的水，一天含烦恼，我有皮肤病的细条，报名用亚莲产业，贵人请快前面来做。很辛苦啊，因为我们泡水，我久会皮肤会痒，会过敏的。嗯。哎呀，那个还有那个夏天的时候，我们穿这个衣服会很闷啊，很热啊。因为我们这些全部都是要用人工，机器都无法取代，所以我们需要的工相当的大。可是问题现在就是，这些工因为很辛苦的状况之下，要泡水要什么，我们台湾的人原则上都不喜欢泡水，所以我说在于工人的方面，我们请不到人。问题不难的，苗农飞讲，只有劳动部的规定，目前农业按时移工一整夜的薪水30,000元以上。不过农业事业不稳定，大部分的农民抢工的不会选点种的，要本按个的薪水实在是有困难。除了说也本身的薪资所得以外，包括就业安定费、也劳保、健保、加下衣，包含也失学的部分来讲，初步来看，引进一个农业外头，以至少至少要下差不多30,000元以上。我们要请一个农工，我们要付出的薪资对我们来讲是一个负担，甚至造成会让我们没有什么可以利润可以赚，所以我对我们来讲，我们觉得说这个不是在帮助我们，这个对我们来讲只是看得到吃不到啊。这边附近业务面对农民的重情费讲，目前需要义工的调价，会先同当地的农会或者 NGO 组织来申请，待通过农委会计划审查以后，再向在地的就业服务中心来公告，帮本地的劳工先来就业。那百年在透过劳动部申请外籍的义工，会长期要百年，后续的教育训练、管理、派工、交通同社区一种业务，还可交帮农会一个单位来判，经营同阿伯相当重。下个新闻整份资工报道。